OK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用微波炉来做鸡蛋哦。首先就是要用3粒蛋，你要弄4粒啊，还是你用几粒都可以。要有3粒蛋，然后你要用这个。你要用这个 ，OK？ 你要用这个是盖鸡蛋的，因为在微波炉里面呢，防止它爆炸。OK， 我们先放进去先。OK， 然后盖起来，一定要盖起来哦，不然它嘣，它就会爆炸。OK， 然后你来拍这边，我们要按这里，我们要按这里 soften and melt。这个我们按这个的话，它就不会爆到它就不会整个爆炸，因为鸡蛋在微波炉里面是很容易爆。你按这个 soften and melt， 这个的那个热度没有这样强的。OK， 你就 start。OK。这个是差不多1分钟这样子的，我们就要等一下咯。OK， 当你这30秒的时候呢，你就拿出来看一下，因为鸡蛋呢，鸡蛋要看一下 ，OK， 差不多这样子，再继续，因为你不要一下子弄到完，因为鸡蛋在微波炉里面，你一下子弄到完，它会爆得很厉害。OK， 继续。继续到它完为止 ，OK， 到它完为止，然后你就拿出来看 ，OK， 拿出来看，再拿出来看 ，OK， 拿出来看 ，OK， 还不是很熟，你再继续 ，OK， 现在你就要比较要看住它 ，OK， 按它在那个按钮，然后继续 ，OK， 你给它过一个20秒。因为我们现在要看住它，因为那个鸡蛋在那个微波炉里面呢，它是比较容易爆炸。可是如果你有看着它的话，它就可以煮到一个很美的一个鸡蛋出来，所以要小心啦。给一个20秒，然后你再拿出来 ，OK， 20秒了，20秒你拿出来看一下 ，OK， 拿出来看一下 ，OK 它中间还没有熟，你再给它再来20秒。OK， 这个会比较快啦，比起煎蛋那些。OK， 继续。OK， 你要一直这样子看，是因为你不要给它太干啦，也不要给它爆炸在里面，这样子就比较会比较好吃咯。然后它会比较水一点这样子。OK， 然后差不多。OK， 你听到它有一点点的声音了，然后你就拿出来看。OK， 你听到是一点点声音，不要太多声音哈。OK， 然后还有一点点，你看中间还有一点点，然后继续。OK， 继续继续给它20秒OK， 最后呢，最后你就看着，大概15秒就可以了啦，其实15秒就可以了。OK， 这样子 ，OK， 这样大概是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来，大家看到吗？这样子就可以了。OK， 这样子就。